大家好，春节啊，休息了一个多礼拜，要陆续的上工了，要开始陆续的录视频了。先聊一下中国足球吧，一个让人比较郁闷的话题。我不是球迷，也不是特别关注中国足球啊，但是对吧，延边这个地方很小，不过足球的氛围是很浓的。像我初中高中的时代呀，对吧，这个身边球迷的同学特别的多。啊，你像高中正好赶上韩日世界杯，当时我们教室是有电视的啊，几乎每一场啊都给放了，都给大家看了，对吧？当然都是在晚自习的那些比赛啊，如果是白天正式上课的时候，显然是不可能放的。但是晚自习嘛，对吧？8点9点都上自习啊，7点8点9点都上自习，那个时候呢都给放了啊，都在班级里给大家看了。哎呀，回想起来呀，中国足球啊，韩日世界杯。啊，算是最辉煌的一次吧。啊，其实98年、97年也还不错，大家呢都纷纷的怀念起米卢来了。啊，现在呢又怀念起李铁来了，更怀念起呢范志毅来了，因为范志毅说过嘛，对吧？再这样下去呀，就要输越南了，脸都不要了。同样的啊，也会有很多人呢怀念起当年延边队的队长叫做高中勋，因为98年在重庆。客场对战北京国安，还有上海申花，那么这两个队呢，连续被吹了3个黑哨啊！这个高中勋非常生气，对着镜头喊：“中国足球完蛋了，对吧？”那么从高中勋呢一语成谶，到范志毅这里呀、啊、也一语成谶，所以中国足球为什么变成了今天这个样子呢？我看都在找原因呀，有讲中国这个注射球员太少。这也许是一个原因，但肯定不是主要的原因，对吧？你像这一次和越南的比赛呀，球员表现都不在点儿上。譬如这个之前被吹爆了的7号的吴磊啊，还有13号，对吧？都不咋地，就感觉这个形态呀，严重的有问题啊，严重的有问题，完全没有竞技感，就是有问题，对吧？似乎是训练不足，或者是训练不得当，你怎么看怎么有问题，对吧？还有其他的几个球员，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呢？都21世纪了，那都21世纪了呀，怎么训练球员这些基本的不可能不会的，这怎么可能不会呢？如果你是其他的原因呀，也就罢了，对吧？你不管足球人口较少，但是即便场上的这些人，基本的训练，对吧，也都不到位，这显然不是注册球员少不少的问题。问题一定不是在这里，对吧？这不久让人回想起之前在合肥啊，输给了泰国，对吧？1-5啊，输给了泰国啊，输的也非常的惨。我这就会想起另外两个外教，一个卡马乔，一个里皮。卡马乔呢是个老实人，对吧？但是啊，当年的那场球，卡马乔是有过明确的布置的，但是场上的球员没有听他的。也似乎是一种不在状态的感觉，包括后来的里皮啊，里皮可没有卡马乔那么老实，对吧？赛后直接开了发布会，直接就掀了桌子。那通过里皮的话，再通过当年的卡马乔，似乎能看得出来很多的东西。教练有没有正确的教练方法？也有，但是球员呢，似乎并不配合，似乎也不听。那到底是为什么呢？难道不想让自己好吗？似乎能看到，对吧？有一股力量或者有一只手啊，不想让球员好，或者不想赢。这只力量，这只手到底是什么呢？我不是专业的，不清楚，只提出一个疑问。至少从这个卡马乔到里皮到这一次越南啊，这是非常明显的，不是足球人口多不多、少不少的问题，而是即便对吧，你人口再少，现场上的这些球员，他的表现完全不应该是这个样子。完全是非常的不在状态的，非常的不在状态的，对吧？而且，对吧？这个越来越烂呢，足协难辞其咎啊！作为这个管理部门，你肯定是难辞其咎的呀。以前我以为啊，这个南勇下台了啊，哎，这个足球的什么赌球、黑哨、各种烂事啊，结束了，中国足球要昂首阔步了，但似乎更差，对吧？似乎是更烂了啊。那么之前呢？足协的某人公开的说，
对吧？说这个恒大呀，搞了这么多年的足球，对中国足球好了吗？有成绩了吗？这话似乎对，但是非常不对。这不是足球该说、足协该说的话。恒大就是一个俱乐部，中国足球归恒大管了吗？没有。中国足球的整体运营是恒大吗？那显然也不是。似乎变成恒大的锅了，对吧？恒大地产暴雷、债务暴雷，破鼓万人锤了。啊，显然是在甩锅、转移视线。对吧？足协肯定是难辞其咎的，啊，这么一个结果，对不对？足协跑得了吗？跑不了的，啊，首先，足协是难辞其咎，我觉得体总也难辞其咎，啊，尤其是这个大球相关管理委员会，你也难辞其咎的呀，怎么能说你没有责任呢？怎么搞成这个样子，对吧？我觉得先扣半年的奖金，或者扣半年工资再说吧，其他的先不要谈啊。所以，就像很多人讲，这个球员踢不好吧。对吧？像朝鲜似的送去挖矿，那同样的踢不好吧，对吧？包括足协这些，先免他3年工资再说，否则怎么能踢好呢？我看是踢不好的。所以就涉及几个问题啊，对吧？还是之前说的，这个结合当年合肥的输球，对吧？卡马乔、里皮，呵呵，更早追溯到高中勋，对吧？最近呢，追溯到范志毅。我看抖音啊，这个中国足球从越南往国内飞，还给全国人民拜年呢，拜个屁年啊！怎么有这个心情？你看不知羞臊，对吧？不知羞臊的背后是什么？他似乎不在意，不在意，似乎还是回到前面那一点，似乎有一支力量啊，就想让他输。哎呀，套用网友的话呀，加入 RCEP 了嘛，对吧？这个东南亚的国家挨个输一遍啊，以示友好，对吧？为了 RCEP 的工作顺利开展。太扯淡了啊，都是一种自嘲，对吧？这些自嘲可见呢，我这个足球把中国的球迷都要逼疯了，这么多年一直是在绝望的，但是呢，又在充满着希望，不离不弃呀！啊，哎呀，这么好的球迷上哪里找啊？当然也会有人讲这届球迷不行，但不管是谁行谁不行吧，对吧？这个更深层次的问题啊，还是值得考虑的，到底是哪只手不想他赢呢？这个还是要考虑的，我怎么看都是这么回事。我怎么看都是这么回事，对吧？而且我认为这个足协还有这个体总相关的大球管理委员会也是难辞其咎的，难辞其咎。你不管怎么讲，你是难辞其咎的，出了这么个结果就是难辞其咎，啊，不用找理由，说1000道10000是没有意义的，对吧？那这个单纯就足协来说一遍，对吧？还是老问题，一个外行管理内行，二一个你这足协主席换了多少个了，走马观花一样，那这样能有一个长远的规划吗？那显然是没有的嘛，那都是干什么来了，对吧？哎，这个也值得考虑。那都干什么来的呀？走马观花一般，那显然是没有一个长远的考虑的。这事儿怪不到恒大上，包括引用恒大俱乐部，也是你足协的决策，对不对？你显然在当前足协管理权这么大，你统管一切的情况下，都是你在管理的，你扯什么恒大呀？对吧？这不负责任吗？所以啊，还是第一个，外行管理内行；第二个，没有长远的规划啊，没有长远的规划。哎，急功近利呀。急功近利呀、啊！虽然我们看啊，这一次输给越南，包括之前1-5输合肥啊，不对，输泰国，对吧？看起来都是结果论啊，有功利的思想，但是啊，哎呀，这是以对吧？功利论结果，但是对吧？以功利追求结果，这完全是两回事啊！以功利论结果和以功利追求结果是不行的啊！越是急功近利，以功利追求结果，那必然是。今天这个样子，明天那个样子，没有一个长远的规划，没有一个长远的规划，对吧？哎，如果没有这个长远的规划的话，对吧？那自然啊，就是足协主席一个又一个，今天往左走，明天往右走，后天，对吧？那就画了个圈儿，而且这个圈儿呢还是螺旋式倒退的，那显然也是不行的，啊，显然是要有一个长远的规划的，有一个长远的规划的。至于什么其他的啊，这些联赛呀，对吧？都快崩溃了啊，也是毫无意义的，毫无用处的。而且越来越起到倒退的作用。那么第三个，对吧？就是看很多人讲，很多评论也讲啊，譬如某个球员啊，其实贴出来他成绩不错，但是在这个对吧，就不谈国家队啊，入省队的时候，没有任何理由，身高不搭边，直接就刷掉了，对吧？都不上你去踢2脚，那就很有意思了。这个世界范围内啊，对吧？你包括这个阿根廷、巴西，那身高矮的，梅西也不高啊。足球不论技术，怎么用身高刷人呢？对吧？他说的是云南队。啊，当年这个入云南队竞选的时候，选拔的时候，对吧？没有别的，身高不达标，直接就咔嚓了，对吧？别的看都不看的，
这是在搞什么呢？还是没有专业化，而是弄了一些硬性的所谓的指标，对吧？这些所谓的指标啊，到底有什么实际的意义呢？到底是怎么想出来的？我觉得还是外行领导内行，拍脑子想出来，并没有实际的意义，对吧？都是，对吧？足协主席走马观花换了那么多，有没有起到实际的意义呢？并没有实际的意义，并没有实际的意义。否则你如果你不追求成绩的话，这么多钱花进去到底是为了什么呢？为了添堵的吗？为了春节添堵的吧？那显然也不是的，所以还是非常值得考虑的啊，非常值得考虑的，对吧？所以我觉得呀，主要还是这个外行领导内行，二一个非专业化，非专业化管理，三一个呢急功近利，有些事儿啊越急功近利越不行，四一个呢缺乏长远规划，第五个呀，这个足球球员降薪降了不少，对吧？降薪了，是不是和这个有关？我们只从球员这个角度降薪了，那背后呢？不仅仅是球员，涉及到很多，光这个黑哨的钱变少了，那其他的钱呢？钱变少了，是不是有对抗之心呢？所以这个背后有这个无形的要输球的手，到底是什么呢？也值得考虑，值得考虑，是否和整体的降薪收入降低有关呢？那我就明显看到，包括从合肥开始。这个球员是不配合的，对吧？不管之前的这个，里皮还是卡马丘，对吧？这两个人的专业性还是够的吗？这明显是不配合的，对不对？这很值得考虑啊，很值得考虑，很值得思考啊，很值得思考。我看不如啊，这个足协也好，或者球队也好，对吧？直接就门票收入得了，其他的一切都取消，靠本事挣钱吧，不挣钱就滚蛋了。我看也就只这样啊，会更好一些，市场化运营吧。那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录完了。最后还是强调一下，这个背后一定是有一只无形的手，就是不让他赢，那么不至于表现的这么不专业。这只无形的手到底是什么呢？我想不清楚，大家可以考虑一下。